妈的狗一只，你在跳啊啊啊啊！隔挡是不是？哎、欸，哦，它也是长海、欸，哈哈，你看你就知道哦，长海对长海，那就真的是吃装备啊。各位亲爱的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克。今仔日要耍的游戏就是《江湖大梦》啦。啊，今仔日要讲的就是沧海这个职业。我要讲伊即马伫这全部职业内底是偌强，你看。卖看这是一个小女孩，她的杀伤力是很强的。哎呀，是无完全无克。先给你们看一下我的装备，来，通通都是新手装啊，不用自己的新手装，哇，哎呀，我是选练体系的，加体力还有气力的，加气血值164啊。防御力都很低啊！不过你来看，今嘛来 PVP 实测，卖讲我咧拢画好难咧，今嘛拍互你看，一打一最准啦吼。噔噔噔噔，算这武侠游戏上重要是啥物？就是爱输赢嘛，无要算啥物啊？看风景呢啊，啊笑死人！哦，啊即马来开始哦，哦啊看好清楚啊！来来来，没有胜利啦！连出招都不知道怎么出招，他就死啊！哇的哇！好啊，过一摆。沧海这职业啊，我一开始看到也是不太想玩。我一开始想说先试试水温，不过练上去之后发现不得了啊，这个职业。进可攻，退可守啊！不管近战、远战都吃香。还有没有？可以啦。连二啦！再来一个，应该也是一样。沧海一声笑。老实说，我不太懂为什么这个职业叫沧海。为什么不叫拓海嘞？还是上海、下海？为什么是沧海？他明明就是拿刀的。对，应该叫个飞刀手，应该比较贴切。
主人，有没有对手啊？Come on！你看，我都还没出招，敌人就直接投降啦。你知道大家有多怕苍海这个职业？觉得这职业真的做坏了，希望他下次更新不要被nerf，不然我一定三角。我原本想玩华山的，我新职业来试试看，想不到这么 OP 啊！准备啦，到嘞，那个小伙子，哦，还用分身术，妈狗一只，啊，逃去哪啊？笑死人，笑死人。哈哈，有人要死喽！啊，是会分身吗？搞什么鬼？啊啊！妈的，狗一只，你在跳啊？啊啊啊！格挡是不是？你看，积分比我高的一样，打不过我的沧海啊！妈的嘞！怎么卡啊？笑死人！完全无克啊！刚才只用两根手指头就干掉他，知道吗？所以啊，只要你不是王，沧海的都可以砍掉啊！跟你讲啊，我现在只用了两成功力，我用五成的话，你们都可以三 game 的。刚才完全没有看他在出招，我只是对他一直丢，一直丢技能而已，然后他就挂了，然后他一直闪，一直闪，他打了我差不多三分之一血，我马上补回来。知道吗？这个沧海啊，自带攻击又自带补血，这种职业最恶心了、啊。然后用一个这么萌的外表来欺骗敌人，看我丢一镖他就死了，这个积分998的废物。谁的问题啊？沧海一声笑，有没有高手啊？
有没有高手啊？赶快来电电我啊！猫。来吧，小宝贝。哦，他也是长海。哈哈，你看你就知道了。长海对长海，那就真的是吃装备啊。但是长海一定是吊打全部其他职业。重点是什么？重点就是长海 OP 啊。其他职业真的不用管了、啊、如果你真心要打 PVP 的话，赶快练一只长海吧。那如果你只是想体验游戏，那玩什么职业其实都没关系啊。不过，你没有长海，你就是打不过我人家的。啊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，之后会推出更多的攻略或是教学。而且分享的东西，想看更多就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叫做羽 Gen， 羽毛的羽，然后大写的 G。你看完这版影片就订阅我个人频道，叫战神阿克 Alice， 大写的 A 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